好来，乡亲啊，咱继续来看台南一个乡亲，发现伊的户头今年的2月甲3月电钱竟然互扣将近14000块。伊讲伊纳电费纳28档咯，毋捌纳遮济过。啊，打电话去台电问，原来是电表抄唔对去，实际电费煞无到3000块，等于台电共超收将近5倍。台电来回讯内讲会退钱，啊嘛甲这个突车的抄表员来处分。虽然开电风加冷气，食电较伤，也毋过有民众发现自己的电钱管了较含。查证了后发现，去互台电加收要5倍电钱，太夸张了吧？我说今天民众没有去仔细注意到的话，那不就之前没有注意到的部分就都被误扣了。台南一个张先生，伊的徛家敢若冷气甲烧气含2套视听系统，大家的电钱超是5000到8000。比亲情因兜我切台冷气、烧气含1套视听设备的电钱，拢也阁较悬。也毋过这摆，伊透过网络银行查销的时，看到2月甲3月电钱来到14000块，创下28年纪录。伊带一个喊卡电话互台电问，才发现是钞票抄唔对去，实际上的电钱无到3000块。也就是台电加收要5倍费用，互伊即期太出包。经确认呢，确实是抄表员有抄错电表，抄表员的错误我们有跟他记错误件数，会予以罚款。那也会加强抽查跟教育训练。内部发生疏失、拍牌信用，台电进行检讨，表示这款的个案无接款，已经向张先生回失礼，表示会将加收的1万1块退行伊。啊那抄表的作业，台电是委外负责，所以会加强教育训练，也提醒民众，若是对电钱有疑虑，会当卡来台电营业所进行复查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